我是邵康，欢迎来到 TVBS 邵康战情室。在我们现场特别来宾，沈富雄委员、高嘉瑜委员、黄伟汉先生、赖世葆委员、柯真委员、林真宇议员。好，那么柯文哲现在无保请会，声音很大啊。每天我看是记者在堵他啊。他说呢，民进党现在是新的党国体制啊，我们二十年前支持民进党是这个样子吗？啊，这不民进党要反抗的吗？怎么民进党现在变成这样子呢？哦，而且呢，司法机关跟名嘴在那边穿凿附会，每天编故事哦。那所以呢，司法跟媒体成为政治工具，国家不应该是这样子哦。另外呢，他吴宝请回以后呢，第一次受访，他痛批说，原来我们讲是选举叫负面选举，现在变成负面政治哦。那另外呢，这个吴思瑶就反批了，说啊，你们讲什么？什么新党国体制？你是民粹影响司法？你小草外面搞几百人在那边啊，听到好对法官没有影响吗？你是用民粹影响司法哦？我们民进党有这样子吗？哦，有。另外呢，北检呢，北检因为被人家讲说假给弄破袜了哈，他太急了哦，所以呢，柯文就换柯文哲跟民众党现在很得意哈，说你看，检察官都被我们打败了，法官才是这个公正的啊。但是呢，这个媒体说有两点要关切了哈，说北检不会善罢甘休了啊，因为十天之内都可以提抗告啊。本来大家说最快啊，昨天或今天，但是我向北检真是不敢这样子大意了，嗯，一定要很谨慎、很小心啊。如果北检提抗告又输了哈，那个脸简直丢到太平洋去了哈。那另外呢，没有查到金流，不等于没有金流啊，没有金流也不代表说没有图利，哦，所以呢，柯文哲现在说如果脱身还言之过早了，哦，那另外呢，柯文哲说我之前不知道进化成的容积率840也会让他的争议，哦，然后呢埋下伏笔，哦，好，陈水扁也不甘寂寞出来说话了，哦，16年以前也被两次五保请回，你们知道吗？哦，那个时候不叫请回，那叫撤回哦，那时候叫做撤回，后来被我骂，我说没有罪，就是怎么叫撤回呢？滚回去叫撤回嘛，回去哦，你过回去没有罪啊，嗯，对不对？这怎么他们都改成请回 ？Please，哦，你走了嘛，已经把你请来了，那没有事情，请你回去嘛。撤回了啊，他还是撤回，就是北院写的那个对墙上还是撤回，就是吴宝请回是黄国昌讲的，在北院的那个记录表上面他还是撤回。我觉得撤回是没有道理的哈。那陈水扁说呢，16年前两次，哦，他都被说呢这个没保，哦，然后呢回去，结果呢有罪，哦，这陈水扁老叫他之前在勤练书法，哦，勤练书法，然后这是他最近写的叫我无罪了，哦 ，I'm innocent， 我无罪，哦，我无罪，哦，假陈造秋，哦，我还都不太懂这些，他会用这些。好，陈水扁哈写哈，还有这个扁担什么物语哈，他搞了扁担物语，我无罪啊。那他说他监狱里面看的书了啊，那所以呢我无罪。那他应该跟文哲两个在一起说我们无罪啊，不是只有你一个。我们看一下，反正我就照常工作，我也不希望呢有一天台湾有罪的定义重新改变。什么叫有罪？你知道？民进党说你有罪，你就有罪。柯文哲无保请回，隔天一早人说要照常工作，出家门受访，批评民进党变新的党国体制，检察官抗告也没再怕。比照郑文灿的案子哦，他们是第二天就提抗告了，为什么我的在还要拖这么久？我知道他们应该很动用所有力量，都在研读那些电脑里面的资料。什么叫负面政治？你们大概现在用动用全部国家力量，在很认真的研究柯文哲。我也猜了哦，你们昨天没有看到，应该是大家连夜哈都在研读那个电脑里面的资料，看能不能从里面找出什么样的东西来。对我来讲，我坦荡荡。但民进党却替北检在脸书发了一系列图文，被大批柯粉质疑干预司法或删文。柯文哲说，压力最大的是法官朱嘉义。我觉得压力最大是那个法官，甚至我在最后结辩，我都跟法官讲说，哦，检那个检察官立场明确，态度清楚哦。你就不要为难了。黄国昌会是您属意的党主席人选吗？快步上车一样没回答。民众党的未来和自己的官司下一步怎么走，看来还要再想一想。阿正，主持人，我告诉你，请说，国民党里头，有一个人同意柯文哲的讲法，追杀，跟我的老板
跟你们当年追杀我的老板完全一样。你猜他是谁？马办的萧主任。我觉得马办的萧主任讲这种话真的很不得体耶。但是我们回来讲柯文哲好了。柯文哲他当然每天出门，他再也不能以主席的身份讲话，因为他请假中啊。而这个党呢，被他搞得党务一团糟，他也自请要被调查，所以呢，他没什么好讲的。但是他现在总要讲话，他现在是角色扮演，但是你看他的眼神，你看他的眼皮浮肿，你看他讲话的心情。以前我们常讲柯文哲真的很喜欢政治，他 enjoy every minute。但是他现在没有了，他现在讲话的心情是不一样的。不过呢，他犯了一个毛病，就是他从他的角度看问题。我们如果跟他对面的角度去看的话，问题其实是一样的，内容是一样的，但是讲法就不一样了。比如说，检方用全国举国家的资源的力量来研究我，那当然了，那检方当然就代表这种举所有的力量在研究你，但是结果是研究的不好啊。那比如他肯定这个法官不错，扛得下压力。我全控制什么压力啊？小草的压力吗？赖清德的压力吗？上面的压力吗？民进党的压力？显然他是讲民进党笼统的民进党的压力。我觉得他好没有风度，他跟他以前刚出道的时候所讲的完全背道而驰啊！人家是放你一马啊，你就肯定他，而且他说他有抗压啊。如果再下第二次、第三次把你关起来啊，压力就没有了。这个不同的法官有不同的压力的忍受度吗？所以柯文哲讲的一些方东西就奇奇怪怪的。比如说他就检方扯东拉西的，然后编一个故事，这是他的看法。我们的看法也是啊，检方也是拿了很多资料啊，然后呢，有的时候问这个，有的时候问那个，但是这个不是在编故事，这个是要套你的供啊，看看你嘴巴会不会讲一点闹亏的，去给我杀掉不？结果我必须讲，这个整个过程啊，检方是有一点笨拙了，有一点哩哩啦啦啦。比如说他关了那么久啊，跑去把去那个前去自愿去备询，时间那么久。但是显然检方大部分的时间是在问木可啊，为什么要问木可？问木可比较好问呢，那个金华成案说问不出个所以然来，所以他们就避重就轻，看看有什么突破。但这是错的，因为他最后的裁决书里头每一个字都在讲金华，没有在讲木可。木可没有用，因为木可不是重罪，不是重罪你就没有办法声压他，目的是要声压他，你搞清政你干什么嘛，对不对？所以呢，我觉得检方的最大的毛病就是人力不是不够哦，资源不是不够哦，但是没有方向，没有重点啊，乱七八糟。那到后来因为迫于压力啊，迫于时间，就要赶时间啊，结果写出一个不像样的这个 的文。所以呢，今天院方不是对你好，今天院方是因为他的对手这个检调不行，而且呢，因为对方不行，你就显得你行吗？也不是。你看这个法官采用的，他采用你的说辞，第一呢，就是你不专业；第二，你没有参加，说会没有参加；第三点呢，你不知道。那这三个步都采用了，这个其实跟检方的无能没有关系，但是检方也应该讲得好。如果讲得好的话，这三个步就不会出现。所以应该要这样看啊！我跟你讲啊，现在我以为他本来是那一天，就是说请假三个礼拜，三个月，以后就不管了。我以为他以后没戏可演了，现在不见得，他只是换了舞台，换了台词，换了角色，换了说法。但是我觉得这个对他没用，因为他以前很享受这种政治生涯，现在他不快乐了，不快乐以后就交给林振宇处理。这样。我觉得这一个月来我们大概就设着这个从媒体的一个剧本，大家跟着走。所以当发现说柯文哲到最后竟然是无保请回的时候，这跟大家所预估的这个结果不一样的时候呢，其实引发更多的讨论。其实我刚回来的时候，其实智库本来要开几个记者会，后来发现说，现在如果不谈柯文哲的话，真的没有人要来，就算了算了，等这一波过去之后，大家再重新面对这个新会期之后，我们可能要讨论的优先的法案。我真的必须要去说，因为上次开记押庭的时候，因为有限制阅卷的关系，所以说
当然我们这个院方可以是因为检方他所提出的资料不足，然后呢就赶紧把你无保请回，那当然对北检来说是一个赏他一个很大的一个耳光，而且你羁押的超过70几个小时，你难免让大家会有很多政治上的一个联想。那为什么70几个小时还问不出金流？因为大家所锁定的我记得那个时候刚好在国外，然后看到大家所锁定说完蛋了，700万陈佩琪用 ATM 来取款，金流破口了。那个其实对于支持柯文哲或大家还在看的这些蓝营的人来说，这下阿北真的有事情了。后来隔不到几个小时发现这完全就是一个误传，然后呢170万或到底多少钱大家都不知道。所以我刚刚为什么特别提到说从这一个月来的剧本，那个剧本从头到尾，从这个政治现金到他这个每一个部分里面，然后媒体24小时的，你看那些的名嘴是怎么样来去谈柯文哲，放大解读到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程度，有多少的议员因为牵涉其中，然后变成一个很大的一个舞台。所以当昨天或是前天当他说无保撤回的时候，你看整个剧本的一个岔出去之后呢，大家就开始在额外再去思考。我觉得这件事情是对我们来说，我觉得台湾的民粹哦，说实在是还是蛮悲哀的。虽然我认为说无保撤回不代表他未来是不是有罪，因为未来还有很多啊，万一这个三个这个部分里面包括自，如果说这个大家说的北检一定要提出抗告嘛，不然他怎么办呢？那你看高院怎么裁定，三种目标嘛，自为裁定、驳回抗告或是发回更裁嘛。那如果发回更裁大家认为是比例最高的，那如果是发回更裁的话势必要换一个法官，那法官的结果是不是还是如此？那这个未来的剧还有很多。我只能说这一次的北检因为证据不足而被打了一个脸，然后民进党又追加里面还有包括民嘴不断的 在追加的时候，促使这一出戏让柯文哲目前来说，说实在的也让他这一个多月来里面的一个低谷，因为是昨天的这样的一个剧情反而让这个整个的小草号包括民众党应该还会有再次这个回复声望的一个机会了。老师你去批评那个马办，我觉得他是有他的立场的。第一个马英九当然被追杀，追杀嘛，他现在还在二审当中啊，而且起诉书是没有道理的了哈。我在一审的时候我是证人嘛，我到法院去我把检察官骂一顿了，例行检察官说你这写些什么东西，一点一点一点，他没有反驳我，他知道为了起诉而起诉嘛。我觉得马办倒不是为这个，马办最，我觉得他们最怕是说蓝白因此破裂。哦，马英九很怕蓝白破裂，他说蓝白要合才立法院才会过半，那国民党很尴尬了啊！国民党中央对这个事情也不能讲什么嘛？为什么？因为这个事情在台北市议会的三个调查柯文哲小组召集都是国民党的议员，所以他现在变成中央在立法院是要合作的，在地方议会呢，议会议员是因为他是议员，他有职责监督啊，所以在议会呢是分开的，我干我的事，中央干你的事。所以就变成他有点尴尬，我觉得是这样，因为我你们都没有我的经验了。特侦组传我多少次，地检署传我多少次，你们有这个经验吗？对不对？那你他就说基本上本来检察官对于当事人有利或不利的证据都要考虑，但检察官哪会考虑对你有利的证据呢？考虑那么对你不利的证据？我要回应一句话，我跟你讲，就算你担心蓝白不合，也不是这种讲法。好了，那就算你担心的话，也不能这样的类比。这个事做到马办的主任，这真的是不伦不类啊！那不管了，我就告诉你，他用意可能在这里了哈。对，基本上呢，就是说哈，检方自己看得出来啊，就他先假定你有罪嘛，然后去找资料嘛。哦，检方本来就是全市的检察官哪有不要给你入罪的？他就想要起诉你嘛。美国的特别检察官是不是这样？是。你看韩国的检察官是不是这样？追杀的多厉害啊，对不对？就是追杀你，哦，那他认为他在代表正义。那也没关系，但是你不能哈，不能够超过太多，就是你有多少证据说多少话。不，我们看，我们再看这个案子哈，就是说，你问我柯文哲有没有图利，你问我有没有，我说有啊。图利谁？小沈啊？怎么没有图利呢？小沈拿200亿，怎么不是？这不是图利，他是图利谁？当然是有，或者至少柯政府有图利吧，柯市府有图利吧。好，那我就用图利罪办你嘛。那大家都说是你指示的嘛。小沈得了200亿嘛，那你不是图利是什么？就是很简单啊，你要怎样？公文你盖的章，然后呢，他们都说是你指示的，然后柯文哲可以说我没有，那就法庭辩论嘛。但是基本上这些人讲都是你指示的嘛，都是你受益的嘛，都是你带他开这个会嘛，然后应小薇陈情，这边就开会，开会就给他过了。那但是检察官不以此为满足，你知道吗？就像老沈讲，因为图利罪不好办，对，
很难定，我就算图利的小省又怎样，我市长不能图利老百姓吗？所以他检察官想用收贿罪来办他，这就麻烦了。你要用收贿罪办，你就要有金流嘛，那你没有金流啊，柯文哲不参加，一毛钱都没多少考虑，一毛钱都没多少考虑。所以检察官为什么要从木可，检察官一定想说，好，就算没有一毛钱到你口袋里，选举他们帮忙你，你选举捐的钱是谁捐的，他想从那边下手嘛。如果抓到一条不用多五万块就好，你就惨了。因为对贪污来讲，管你什么五亿、五千万、五百万、五十万、五万也是一样啊。高宏安多少钱？对不对？判七年半呢、啊？哦，十一万，十一万，十一万。所以呢，基本上检察官就一直想说，图利罪不够，我要行贿罪才可以搞什么170万、什么700万。我当时一看到，我知道检察官输了。对啊，为什么？应小薇会有4700多万？你市长只有700万，170万，怎么可能嘛？他怎么可能为了这个事给你变嘛？我知道检察官，如果检察官想法不是这样，他们就学法律，就是说他认为说，我就刚我讲的，700万、170万、17万都是贪污啊，都是7年以上有期徒刑啊。我只要抓到一个啊，死了死了。问题是检察的证据，法官是不认同嘛？就是这样子啊。